好，今天介绍，我们可以设计一张 AR 的图片，然后在上面呢可以显示一个影片，就是当使用者手持手机摄影机的时候呢，去拍摄到我们所自己设计的 AR 的一个图片的话，它就会显示相对应的一个影片哦。那我们上次是介绍说，当使用者扫到 AR 的卡片，它是显示一个3D 的模型。那今天呢，介绍如何让它扫到图片可以呈现我们所自己制定的影片哦。那这样子的应用非常的广泛，像是我们可以设计一张明信片，或者是名片、海报、DM 等等，你可以想得到的图片，它都可以用来进行设计哦。好，那包括一些像展场、艺廊的设计，也可以是应用到这个领域里面。那么呢，首先我们登录 Vuforia 的网站之后，来到 Downloads 的一个选项。好，那里面呢，来到 Samples 的项目里面。那上次我们是使用这个，使用这个。那我们运用了 Image Target， 好，那一样是下载Download for Unity 这个，因为我们要使用在 Unity 开发的嘛，好，上次是使用这个。那么呢，这一次不一样的是，我们要来到这个 Advanced Targets， 我们一样是下载for Unity 这个 package。那么会运用到的是这个 Video Back，Video Playback 这个功能。好，那请各位同学先下载。那如果下载完的话，好，它会变成一个压缩档。那我们看一下刚刚我已经有事先下载了。那么呢，下载这个压缩档，你把它解压缩之后，呢，里面有几个项目，一个是 Background Textures 的一个存取哦，好，那另外一个是遮蔽管理。那我们要运用这个，所以这两个可以先不用理它。好，那么下载完之后呢，我们在 Unity 里面去新建一个专案，新建一个专案跟先前一样。那建设好之后呢，我们把刚刚所下载的进行解压缩完了之后，针对这个 Video Playback 把它点2下，把它点2下，让它汇入到 Unity 里面。那因为下载的这个档案会依照使用者你所处的网络环境速度快慢而定，所以呢需要一些时间好，我刚刚有把它点2下，让它进行解压缩，它说已经汇进来了 ，OK， 好，那它已经汇进来了。那我们可以看到里面有它现在所汇进来的这一些资源档案。那么呢，我们来到 Scenes 这个资料夹，那里面跟一开始上次我们说的 Image Target 一样，一开始有什么？我们手机点选图示的时候，一进到画面的第一个画面Split Image 就这一个，就像我们点选 Line 的图示，手机的 icon， 它是不是就直接进入 Line 的一个通讯录的画面？不是它会先开启这个程式。因此呢，我们所看到的第一个画面呢，是一个绿色的首页，然后中间有个 Line 的图示。那经过1秒或1秒不到的时间，它就进入到我们使用的画面。好，那这个道理是一样的。第一个画面是显示这个 Splash， 那第二个这个跑完进入的第二个场景，是 About， 是这个 Samples 里面预设的那当使用者看完这些叙述之后，点选 OK， 它会进入载入的一个动画。好，那它载入完成呢，会进到这个场景。那因此呢，待会请各位同学是
下载完，然后并且新增 Unity 的专案，那直接来到这个 Scenes 的资料夹，点选这个 Euphoria 3 Video Playback 这个场景，然后呢，这有两个物件，我们先点选其中一个，那先把它转到比较适合我们操作的一个画面转到适合我们操作的画面好，那请大家先做到这里了。